好嘞，谢谢。好，没关系，先在前我面先背上。好，您先背上是吧？袋子我先帮您拿。好的，谢谢。稍微等一下下。好的。好，您扶着我先带您到前面坐一下。好。衣服还没来。这边来。好，慢一点。对，这边可以坐。再取那包。哎。是什么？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他来了，我带你出去。好嘞。要不要拿一瓶瓶装水？需不需要？好，谢谢。水，你现在喝吗？我现在不喝，我装着吧。没关系。你放这个一起了啊，都在这里。谢谢。不客气。音乐关一下吧。OK。好嘞，谢谢。放在我手上。往前面走，我下来，然后这边往左边转。好的。然后前面有好，小台阶，到了按试一下。好的，好的。谢谢你们。你抓我啊！好。签了吗？这点离那个行李还有到达可能有点远，我们可能需要走一会儿。没事儿，4分钟左右。就是比较辛苦你。你需要上卫生间吗？不用。喝水吗？不喝，他们刚刚给我带了一瓶。你的行李是什么？是一个白色的大箱子。然后上面应该是挂了一个牌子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没撞疼你？没有。没人走。我找到了。我拉着吧，有点沉。37，没事，我给你带着就行了。你等一下啊，等一下我把它对好。没有问题。特别重，主要是。没事，你把这个也给我。我给你挂这上。谢谢。然后这样，手就可以腾起来了。好。要是我拉着。抓我我要是打车的话，定位点应该是。我帮你一下。快点帮我点一下，给他打个电话啊。给他打个电话。好。喂，师傅。我们现在在那个国内到达的出口，您方便到那个高架桥上面。好了，我给你挂了啊。没事，我来就行。好，谢谢。挂掉了。好，走吧。咱们去3号门，在左边。出门了，有风了。凉不凉？还行，好像没有我想象的那么冷。最近这边还好。我们到了，就在这等他。他正在来赶往的路上。就麻烦你了，在这折腾半天。不是。喂。哎，师傅，您已经到了吗？我看见你的车了，3649，我在你的右手边门跟前。好，你站定吧，我带他过去。您黄色头发是吧？好，行。你好，走，我们过去。看到车了，是走左拐。你抓着我就行。好。他的行李，这个袋子拿下来吧。袋子给我。好，谢谢。你的登机牌我给你放在你的袋子里啊。好嘞。小心，有一个台阶，好。车门，你抓一下看。好的。好，谢谢。然后这是你的袋子。辛苦了。不客气啊，注意安全啊。好的，谢谢你。好，拜拜。你下车之后帮他搬一下行李。没问题。谢谢。谢谢。